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20年7月25号，星期六，农历是六月初五。好，下面开始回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哎，师傅你好。哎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帮同学问两个问题。讲吧。喂。讲吧。师傅，麻烦您看一个，看一个亡人叫陶志俊。男，2019年往生的。2019年，二零啊。啊。叫陶，第二个什么字啊？陶志俊。曹啊，走小曹啊。曹就是曹操的曹。啊，曹志呢？对，志气的志，骏马的骏。2019年往生的。阿修罗。阿修罗，但他还需要多少小房子？就他走的挺早的，他妈妈。87。再念87是吧？嗯，那还需要放生多少？他有过一个冤结啊，一个年轻的小男孩。哦。哎，这个不让他上去。哦，小男孩，那他这个需要念再另外念经吗？不要的，就这些。86是吧？嗯，好的好的，师傅，那麻烦再看一个1964年属龙的女，她身体她是。双侧甲状腺五类手术。几几年属什么？1964年属龙的。哦，他右面甲状腺非常不好，左面还好一点。哦，对，他还需要念成多少张小房子？120张。120张。嗯，他、哦、好的。他吃东西过去吃了很多活的东西。哦，你看现在跟着师傅学佛学了8年了，就是还挺发心的。然后一直在帮，就是一直在佛法做。我问你啊、哦、过去做过的坏事没啦？有。好了，你说你哦，这个人你过去曾经杀过人，当中一直不杀人了，一直做好事，最后被人家查到了，是不是要抓起来了？是的。好了，就是你杀生啊、哦、杀鱼啊，杀虾呀、啊、你这种不是说这么消得掉的，听不懂啊、嗯、那他还需要放出多少呢？460条。460条。哦，好的。他哪方面需要忏悔？忏悔都事情多呢。哦，还有邪淫。他还有邪淫是吧？嗯。哦，还有杀业邪淫。杀业邪淫两个主要的是做人、哦、人倒是还蛮好，对人家态度啊、各方面啊，你对他好，他对你好的不得了。对对对对。嗯。哦，那好的好的，感恩师傅。那回头来听录音。哦，师傅。麻烦您再帮那个选一个名字，2018年属狗的女，嗯，12345689。2018年属什么？嗯，她属狗的。第五个是什么？第五个是钟慧，静，钟就是。到。嗯。钟慧静。第四个呢？第四个是。钟志玲。啊，不行，就第五个吧。哦，好的好的。还有一个1964年属龙的，也是选名字，12345678910。第九个叫什么？第九个叫顾月清。几几年属什么？1964年属龙的。哎呦，第八个呢？第八个叫什么？嗯，第八个叫顾志玲。哎，不行。嗯。顾月清吧。嗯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好吧。师傅，记住了，名字里边不能有灵的。哦，就是。一有灵了，就是灵魂的灵呀，你就容易惹灵性呀。哦，师傅，您再看一个1965年女，她家的佛台有没有菩萨来？有啊，有菩萨来。好，不能讲了，不能再看了。哦，好的，是哪位菩萨？因为他很关心这个。很多，观世音菩萨跟观地菩萨都来过。哦，对对对，他就供了观世音菩萨、嗯、还有观地菩萨都来了是吧？啊。好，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好了好了，再见了。嗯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哎，是台长吗？是啊，是台长啊。喂。我是台长、啊、是台长。你好，台长。是台长。嗯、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听得见吗？我说声音听得见吗？听得见的，听得见的。
哦哦，谢谢台长，台长，祝你身体健康。啊、哦，台长，我是那个弟子，我现在今天问的事情就是想问我的婚姻。你几几年属什么的？我是54年属马的。那婚姻的老公呢？老公属什么？几几年的？老公是59年属猪的，比我小。啊。是啊，你们两个人，你们两个人现在这个阶段非常不好啊。对对对对，师傅你说了完全对。闹得很厉害，听得懂吗？闹得很厉害。但是你们两个人是有感情的呀。现在不对。我知道，现在他有了，他外面有了。对对对对对。看到了。对，他外面借钱借了很多。你自己看了，像这种事情你自己看了，有的时候。有的时候我们能念经嘛，就最好念念。实在你觉得他太烂了嘛，也只能随缘了。听不懂啊？你现在我告诉你，对他是根本没有吸引力的呀。告诉我什么？我没听清楚。我现在脑子。你现在比他年纪大，人比他老。对对对。听得懂吗？而且呢，你自己呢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你自己知道嘛就好了。你知道你现在。对他来讲，他已经厌烦你了，叽叽呱呱，叽叽呱呱的。他还觉得他好像很有前途，他还好像很有能力。因为我看他过去赚过一点钱的，只是这个人是不稳定的，听不懂啊？钱也不稳定，感情也不稳定，明白了不啦？然后他没有赚钱，他没有钱，他是赚过的过去。他现在是用我的钱。是啊，现在呀、啊，过去。嗯嗯，过去没赚过钱啊？师傅，那我很愚痴的，请师傅。你非常愚痴。师傅指点，我现在真的不知道怎么做，我很郁闷。什么做？我告诉你。师傅，你救救我。随缘。嗯。念经，赶快每天跟菩萨许愿，念1万遍解结咒。我念的。啊，你要念到1万遍，念到1万遍，要么他离开你，要么他跟你好了。嗯。现在不行的，现在他这个人乱来的。嗯，我讲话你听不懂啊？对对对，他乱来你听不懂啊？听得懂，听得懂，我知道现在乱来。啊、不应该借钱的。我因为我房子买掉有10000多块钱，他现在就是恶意退休钱，恶意就是外面借钱，现在就是人银行催着来讨钱。叫他去还喽。知道吧？金刚经了，你跟他，你为了保护自己，你倒叫他来出面呀？你有什么办法？又不是你借的。我师傅，我真的一定听你的话，好做你弟子。我是你弟子3年拜师的。你拜师就拜成这样啊？你整天就这么搞啊？像这种男人，有的男人这么坏，你要看他本质的。他已经这么坏的本质，他不但伤害自己，他还牵连到你呀、啊，他还伤害你呀、啊，他管你的。他管你的，他会外面乱借钱的，听不懂啊？对 对, 对，师傅你说的没错。啊，对，不要去找小男人，像这种嘛，女人们老一点、去找个年纪小的男人们，都叫找小男人。找小男人没有几个好结果的，90%以上全部没有好结果的，听不懂啊？对，还大娘子的，我知道，你都不知道，女人一到了40岁以上，这老的快的嘞，听不懂啊？师傅，我现在就是真的，我如果不学佛，我真的死的心都有了。对了，这就是今年我正好死掉干嘛了？又是那个66岁级放学，死掉干嘛了？抽太岁，我知道。死掉干嘛了？我知道。你要没办法，你谁叫你嫁给他的啦？先嘎嘎。是啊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，而且当中嘛，你自己这种人没文化。你也不结婚。你没文化，听不懂啊。师傅，我想。你没文化，你才会这样结婚的，你才会找这种人的。你有点文化，你就知道什么样的人可以嫁了。对。没文化的。师傅，你说的对。师傅，我现在就是说，我有准备，就是说，念姐姐咒，钱要我的钱去还。现在我就是说，把房子卖了，对吧？公托的房子卖了，我就准备给我200万，他给我200万，希望你和儿子去。我这么敬仰老院，我就一心。你看他会不会给你啊？他会不会给你啊？啊，你要找律师的。
这是我是找律师，他叫我的吧，他欺负我，叫我不要找律师，不要找不要找什么什么都不要找。开玩笑了，不要找。像这种人，你能相信他的？已经到这种，他就看到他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我不是老娘舅，听得懂吗？你别跟我讲这些乱七八糟的，你好好开点智慧吧。你把他养到今天这个样子，欺负你的话，你没责任的。知道我错了，我错了，师傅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找律师去，找一个好朋友还能帮你的，好好的找个律师去，花点钱就花了。否则的话会出事的，你到最后我告诉你，就是个老太婆一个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听不懂啊？对对，我知道。好了，念经去，好好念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听得懂吗？师傅，师傅，我现在是念那个许愿，今年念10万遍那个七佛灭罪真言，还有108遍每天那个产生49遍大悲咒，108遍解结咒。那个，反正我就是，你念下去，你叫他要是在欺负你，就在菩萨面前叫。还要什么？我现在身体不好，你耳朵也不好，记性也记越来越差。他现在就要把你气死，你再气好了，你天天气好了，气他妈全部房子全部归他了，你有本事吗？活得好一点。嗯，先嘎嘎，还要这个老娘子，对对对，还要找个小小男人了，真的，真的不知道天高地厚的，这种就是根本不听父母亲话的人，包括你，听不懂啊？嗯。好了，我已经跟你讲过了，师傅，可以了，不能跟你再讲了，没时间了。好了。哦，师傅不是，师傅他们家里过去的吧？是有那个，家里是有给人家诅咒过，好像。做过什么法术，是不是这个身上有灵性？我身上有灵性，我不知道，你好好念经吧，好吧，你要小房子要念78章。78章给谁？给你自己的药经者啊。哦，我是在念，是在念。好了好了，78的吧。好了好了，好的，谢谢，谢谢师父。再见再见了。好、哦、谢谢师傅，谢谢师傅、啊、感恩师傅、嗯、师傅，我是一直归观世音菩萨许愿、嗯、我是每次放生，现在也给你放生。 谢谢，我要多多放生，我每年还是到山上去两次，去那个每次我警告你，凭什么节约的来抽要死的，鱼们也不舍得放，你到了最后全部被人家拿掉，你好好的多放放生吧，多许许愿吧，多念念经吧。是放生，是不是放生？好了好了，给自己延延寿吧。到最后他妈气都气死了。还有，好了，不能讲了，不能讲了，不能讲了。再见了，再见了啊！好了，再见了。再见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哎呀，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卢俊宏台长。我碰到什么大仙了？哎呀，我终于打通了。我想问一下，我家女儿2018年1月份，2017年12月份的属鸡的。2017年属什么？属鸡。2017年属鸡的啊。啊。啊，看什么啦？看他的身体。脑子不灵啊，头脑昏昏的，哦、对对对，就是忧郁症一样的，对对对，自闭症啊，听不懂啊。行。你不是大仙吗？你来救我就好。他一出生，他这个是什么原因啊？什么原因啊？有灵性在他身上，听不懂啊。是怎么来的这个灵性？怎么来的？第一个最早的时候是你自己掉过的孩子在他身上。哦，这样。嗯。然后你这个灵性再去招揽了他的过去生中的一个灵性。哦，这个样子。现在两个。那。所以他一会儿笑，一会儿哭，一会儿闹，一会儿安静，哦、一会儿大闹。对对对对对，是这个样子的。耶耶耶。吃这种东西嘛，挑三拣四的，听不懂啊？对对对，他有点挑食。不要跟人家讲话，跟你不要跟你讲话，听不懂啊？是不会说话。对呀、啊。他有癫痫，然后，
然后还有那个脑瘫，两个灵性在，两个灵性在他身上，活都活不了了。本来要不是你现在念经的话，早就走了。哦，这个样子。你以为啊？哦，现在我看看你不要看你女儿了，看看你自己神经不神经嘛，就知道了。我家女儿要念多少经呢？要，好好的念了，小房子要念120章。120章啊。嗯。然后放生呢？放生啊，放生要1080条鱼。1080条，像我平常时随喜放生，就是给寺院里面随喜放生，可以吗？我不知道，你不管在哪里放生，你嘴巴里要讲女儿的，为女儿放生，你要讲的。你不讲有什么用啊？好的。你要把女儿名字报出来。哦。这样子，然后像我家宝贝的话，102张小房子，然后1080条鱼，还有看，我看你倒是个活宝啊，你是个宝贝，你是个活宝啊，还宝贝呢。哎，我这一年多，我跟你说你呀、啊，我告诉你呀、啊，像你这个人本来应该惩罚你更厉害的，就是因为你学了心灵法门，我告诉你。否则你不念经的话，你看了、嗯、你倒霉倒死了。你看看你做哪一件事情成功的，你做一件事情开始的时候都是成功的，到了后来全部都是泡汤了。对，你说的太对了，台长。对，跟你说的太对了。明白了吗啦？然后像能帮我看看吗，台长？我已经在给你看了，肠胃嘛不好，腰嘛不好，颈椎嘛又不好。对，喉咙啊跟那个舌头啊经常过去有溃疡，睡眠不好，掉头发，记性不好，我讲了错了吧啦？是的。哪一件讲错的？非常对。没错。你现在以后还有一个毛病，小便尿频尿急，以后这种都要当心的，听不懂啊？哦，懂，年轻的时候我们穿的，像我的话，我要念小房子吗？你当然要念啦。我的要多少张？你有一个年纪大的一个男的，经常到你们家来看你。哦、我不知道像谁，像你们小学里的老师，要不要中学里的老师？你有没有一个老师很喜欢你啦？一个男的，肯定死掉了。以前小时候很多老师都喜欢我。对呀、啊。你怎么骨头轻啊，所以人家喜欢，听不懂啊？我很招这些。他长得什么样的？长得蛮瘦瘦的，长脸，眉毛蛮浓的，眼睛像单眼皮、啊、个子还蛮高的。体育老师有不啦？体育老师啊、嗯、体育老师有一个啊，很喜欢你的，喜欢我的啊，以前教我们数学的是吗？好了，就是他教数学，我告诉你，就是教体育教数学，偶然的还会带一带语文课。是有一个。哎，喜欢穿的中山装。中山装。上课的时候穿中山装。听不懂啊。赶快给他念小房子了。他现在来找你了。我一共要念多少张小房子？刚刚叫你念几张啊？120张是给我家女儿的还是给我的？你分一分吧，好了，一人一半吧。一人一半。你念59张，120张，剩下来给他们好了。哦。我看你念一念不出来。那像我家女儿，吴台长，我想请问，像我家女儿的癫痫还有脑瘫还能好吗？你小房子，我告诉你，整个要800到900张才能好呢。你要靠自己念了，你不念怎么好啊？你就等于问医生，医生我的病会好吗？医生说你要吃药，要吃3年的药，病才会好起来。听不懂啊？哪个病不会好的？我知道，不死都会有可能会好起来，死了嘛就不会好了。听不懂啊？嗯。好了。我知道，我一定好好念啊。好了。然后不要没话找话。然后像我家女儿的图腾能帮她啊？
然后你就好好念经，听不懂啊？你灵性不超度走的话，你女儿不会讲话的，听不懂啊？现在只会叫啊啊啊啊啊这种。对对对对，只会啊啊啊，然后现在明白了吧？然后现在啥都不会，做也不会。对呀、啊，什么都不会，就是讨债鬼，听不懂啊？来讨你债的，听不懂啊？哦。嗯。然后功课需要怎么做啊，卢台长？像我的功课。大悲咒32遍，心经要念29遍，礼佛每天3遍。心经29。啊、哦。礼佛每天3遍。啊、哦。明白了吗？往生咒。啊、然后我家宝贝呢？你家宝贝啊，往生咒啊，有意思，宝贝了，我看你活宝啊，你家的宝贝了，不好意思，你再宝贝怎么宝了，永远长不大了，你给孩子每天念5章就可以了，啊，5章小房子不是不是，每天念5遍礼佛，啊，好吧，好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没时间给你了。自己好好的改毛病吧，谢谢卢台长，自己改毛病吧，不要在时间浪费在外面交际上了。过去你浪费了多少时间在外面交际上啊？听不懂啊？确实浪费。吃饱饭没事干的。是的。改，好了，好好的改了。听懂了吗？一定改，一定改。你这种人没脑子的，听得懂吗？是。嗯。是被骗很多。对啦。骗财骗色，什么都相信，是就是上辈子欠人家，这辈子来还的呀，听得懂吗？好了，哦，懂，再见再见，嗯嗯，好，感恩、啊、感恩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卢台长、嗯。喂，你好 ，Hello， 台长你好，你好，台长，哎、请讲。啊、林孝义，林双木林孝，学校的孝，义公益的义，利益的义，老当益壮的义。啊，公益的义，老当益壮义。林啊，孝是什么孝？林孝义，孝是什么孝？学校的孝，学校的孝。啊，林孝义，什么时候走的？啊，2019年9月7日，他扔了100多单小房子。啊，不行啊，他还是在。还是在地府？到哪里？还在地府啊？地府。嗯。哦，还要给他多少小房子？65张吧。嗯。65张啊。他有一个。这个人是不是不戴眼镜的？不清楚哦，这个是同学的父亲，他没有。我看到。我没有看过他的样子。我看到一个不戴眼镜、脸胖胖的。嗯。好吧。嗯。啊。好了，还有什么问题？啊，台长，帮我看1971年属猪的男，没有进来，身上痒是什么回事？19几年啊？1971年属猪的男。哦，他血液有问题了。哎、啊，血液问题是什么回事？是业障爆发还是悲业？也有悲业，也有悲业，而且呢，他现在你要叫他吃全素了。哦，是我来的，我是全素了的，体验了的，台长，是我来的。我看一下啊，是我啊，台长。你有32条鱼啊，现在。32条鱼啊。嗯，在你的要小，在你的大腿上啊，所以你大腿会痒啊。啊，对对，大腿痒。啊、嗯。不，好像那种皮肤病来的。对呀、啊，赶快。拿芦荟胶擦，芦荟胶，啊，好吧，啊，要多少小房子这种？小房子啊，小房子，小房子要56张，嗯，56张啊，好了，啊、芦荟胶知道吧啦？芦荟胶知道吧啦？芦荟，啊，知道知道，哎，芦荟知道，以前我去搞知道，去擦一擦就好，啊。好、哦，我的台长帮我看一下我的鼻敏感是什么回事？是要多少小房子才能全好？全好，全好有的念，全好790张。790张啊，可以。台长，我的业障现在比例多少？你几几年属什么的？1971年属猪。27啊。27，还是一样。嗯、台长。
跟几年前都一样。啊，没有少过了。啊，你这个人嘛就是。台长，一会儿好，一会儿不好。嗯。哦，感恩台长。好了好了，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再见了。好。哦，感恩台长。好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师傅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师傅好。稍等哦，稍等。师傅，我问一个同修，49年属牛的女，看她的身体。49年属什么？属牛的。49年属牛的。49年属牛的女的看什么啦？看身体，她每年会有一两次。身体不好，对，妇科，妇科也不好。哦。肩膀这里妇科不好。嗯。还有啊，血脉不和，睡眠不好，脑子经常头昏脑胀，记性很不好，听不懂啊？听懂了。好了。他每年会有一两次身体非常不好，那个时候他会念经也念不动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每年这个时候，他就是过去做那种，哎，你离话筒远一点呀。哦，好好。离那个电收音机远一点呀。哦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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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回音了。哦。每年一次到两次嘛，就是因为，你过去生中你是帮人家做那种养鸭子的。哦，每年到这个时候，你就是把鸭子拿去送给人家卖掉，或者去给别人去杀掉了呀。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每年报应啊。哦哦哦。听不懂啊？哦，听懂了，师傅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好了。看看他家里的佛台怎么样？多念往生咒听不懂啊？哦，听懂了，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几几年属什么的啦？看我。49年属牛的。女，家里的佛在菩萨还来的呀。哦，好的好的。观音菩萨还来的呀。哦，他上香的时候说一直会看到观音菩萨眼睛睁开看着他。对呀、啊，菩萨是在呀、哦，是观音菩萨。我刚刚不是告诉你了吗？哦，是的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，对的对的。嗯。然后他家里有没有灵性？有啊有啊。哦，走进门有。嗯，有左面有一个小房间，有一个房间、比较暗。哦。这里边有灵性的。哦，他经常烧家里的药精阁的小房子的，经常会有。对呀、啊。有听声音的。对呀、啊。听到声音哦。好的，师傅，我做一个小小的分享，关于他的这个同修，他腰不好，几十年一直直不起来，人走路是向前倾的。向前倾的，然后2018年的时候设佛台那天，腰一下子能直起来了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父加持，感恩。所以我跟你们说了，帮人家设佛台功德很大的，但是你要是有漏的话嘛，你倒霉呀、啊，听不懂啊？对对对对。所以听懂了，师父。要设佛台的，家里不设佛台，菩萨怎么来呀、啊？嗯，是的，不。明白了吗？感恩。好了。还有他之前哦。他之前梦到师傅到他梦里，还给他喝补汤，给了他很大的鼓舞，感恩师傅。知道就好了。嗯，感恩师傅。师傅的法身们，法身们现在出去最忙了。嗯。嗯，感恩师傅。还有一个同修61年属牛的，也是女，看看他身上有没有灵性。有啊。哎。哦。过去年轻的时候，头发弄得来怪怪的。哦，他师傅给他开始几句，他经常被梦牵着走，是啊，经常梦到，嗯，他不是被梦牵着走了，嗯，他经常睡觉，睡眠不好，你听不懂啊？哦，而且他心总是慌慌的，啊、哦，对对，肾脏不好，肠胃不好，什么事情都害怕，哦、很胆子小，哦、对、哎、对对对对的。他有忧郁症啊、哦、他有一段时间有忧郁症的，听不懂啊？对对对，他家里反对的很厉害啊，然后对，有一段时间他说没有师傅们的鼓励，他简直就是坚持不下去了。对呀、啊、是的是的，人们就是这样的呀，坚持不下去嘛就叫放弃了呀。
哦，你看成功的人哪一个不是靠坚持的？嗯，是的，是的。好了，感恩师傅。好了，师傅给他开始几句，因为他经常被梦牵着走，然后晚上睡觉之前念七遍大悲咒。哦，好的，好的，我让他听开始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好了，那他给自己要多少张小房子？叫他吃全素。他已经吃全素。很久了，他修了一个月就开始吃全素了。嗯，但是吃了不干净啊。哦，对对对，他家里还全部还要为家里可能准备的。对呀，对呀。哦。听不懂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好吧。师傅，前面第一个就是49年属牛的，他需要自己多少张小房子？49年属牛的是不啦？嗯，第一个。小房子78张。好好，感恩师傅。好了好了。还有帮忙看一个给一个81年属鸡的女选名字，123。第一个叫什么名字啊？叫令燕姿，令香炉的令。燕是一个女，一个开会的开。姿是第三个叫什么？第三个。第三个是令博宇。那我就告诉你了，第一个字嘛就感情非常复杂。嗯。以后嘛，你知道一个女人的名字有个燕字都不大好。对对对对对，他也自己说的。第三个字嘛就是比较古色古香，比较以后文气。哦。啊、但是呢，前途呢不是大起大落的，明白了吗？哦，那都不是怎么好，他都是。网上选好的。第三个名字是什么？令博宇。令博宇啊。对，令博是木字旁一白。宇呢？宇是给予的宇，给予的宇。令博宇还可以的呀、啊。嗯。第三个可以啊，嗯、令博宇、嗯。可以的。嗯，好，我让他自己听一下，告诉他。好了好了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、嗯，能不能看两个亡人师傅？哎，你看太多了，再看一个吧，再给你看一个吧。啊，好，那看一个叫袁仁生，袁仁生，1988年左右走的。袁姓袁的。袁是袁了凡的袁，仁义道德的仁，生是生活的生。嗯，阿修罗道蛮高的。哦，那他需要多少张小房子？感恩师傅太好了。87。87张还能上去是吧？我不知道，试试看吧。哦，好，好的，好的，感恩师傅。啊，再见。他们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啊、祝师傅生日快乐，啊、感恩师傅、啊。再见，再见。感恩，再见。嗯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，非常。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